夫妻2人一床车，自驾环游走遍中国。大家好，我是椰子。去年5月，我们出发开启了自驾全国的旅程，目前已经走过了全国的7个省，131万平方公里。现在是来到了甘肃省，我们打算走完中国的所有2000多个县市。所以出来旅行从来不设立明确的目的地，不赶路也不赶时间，都是慢慢的走，慢慢的玩。我们可能一天会走上几百公里，也可能只走几公里，这完全取决于沿途的风景是否好看。遇到好看的地方就会多停留几天。今天我们冒着大雨离开了在此驻车3天的甘谷县露营地，继续向四川阿坝州入尔盖方向出发。这段不到100公里的路程，却包含了黄土高坡、高山森林、溪流瀑布、辽阔草原、高山草甸。刚出发时，两边还是干旱的黄土高坡，但只过了一个弯，一片云雾缭绕，宛如世外桃源般的高山森林就出现在我们的眼前。中间是公路，旁边是清澈的河流，两边是整片的原始森林和高山。在这样的地方驾车穿行，恍惚间感觉自己像是来到了江南。就在我们为这美景兴奋连连、不住赞叹之时，前方就出现了一大片青翠的草原。草原的突然出现带给了我们猝不及防的惊喜，因为这里离我们的出发地只有短短的几十公里而已。按照我们之前的计划，此次离入尔盖草原还有将近400公里的路程，却没想到在这里提前遇见了。这就是自驾游的探索乐趣，拐过一道弯，越过一座山，总会有意想不到的风景在等着你。迎着草原吹来的风，我情不自禁地在这辽阔之地奔跑，尽情地去释放自己内心的喜悦。继续往前面走，就是满眼绿意的高山草甸，雨水滋润后的草甸更显清嫩。我们行走的公路犹如一条漂亮的丝带，点缀其中。开车走在这样的路上，心中不仅感慨到祖国的面积之大，地貌之丰富，景观之绚丽。人生只有短短的3万多天，不去看一看实在太过可惜。对于美景的描述，语言有时是苍白的，只有自己亲自去，才能触及到自然之美。不到100公里的路程，我们却走了整整1天。天快黑时，我们找到处露营地，今晚就在此露营过夜休息，迎接明天新的旅程。这就是我们的自驾游生活，每一天都充满了不同和惊喜。